现在咱看一下咱这个密封实验仪的一个简单的一个演示视频。然后这是咱的控制主机，这个是计时器，这个是压力表，然后两个控制按键。然后咱第一步先设置测试需要保压的时间，然后按这个向右的箭头，然后这个时间可以切换位数，比方说咱35秒，大概静止10秒钟之间，它会自动保存。然后咱看一下这个压力的一个设置，压力简单，然后上下键直接就可以修改。大概3秒钟，然后它会自动保存。这个是开始键，然后这个是停止键，然后这个是咱的那个一套那个密封桶。然后就是测试的时候啊，比方说咱拿这个瓶子来做一个样品，这个瓶子的话，如果是瓶子是一个空瓶子，然后咱这个密封桶里面就放上水，大概水的话，高度在这个压板这个位置就可以。因为这个样品啊，它放进水里它会飘，所以说这个压板的作用啊，就是把那个瓶子压在水面以下。咱做演示啊就不放水了。然后这是咱事先接好的那个压缩空气，接好了压缩空气之后，然后先点开始，这个时候它就会自动抽真空。等抽到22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停止保压，开始倒计时。在这个压力上升的过程中和保压的时间内，注意观察桶内的样品是否有漏气的情况出现。现在开始保压倒计时。在保压的过程中，注意观察样品。咱保压的过程中啊，因为咱设置的是22千帕，如果是桶内压力低于22的话，它会自动补压，补到22千帕。然后这个时间倒计时结束，压力会自动卸掉。然后这个时候，然后只要把那个等压力卸掉了之后，把密封桶盖打开，然后样品拿出来，然后换下一个样品，开始测试就行了。如果是中间，特别是做软包装袋，如果是压力上升或者是保压的过程中，袋子如果是出现这个爆袋的情况，然后咱直接可以点停止，然后它就会停止保压，直接泄压。大概情况就是这样。